红葱颗粒约1斤，鸡饲料约4斤，麝香酒米约1斤，发酵玉米3袋约2.4斤，面粉适量。我们把它搅拌均匀，加入水，静置24小时。这是打窝地点的情况，水比较浑浊，有鱼在水的表面活动。现在是中午12点20，然后我们又准备了1盆的饵料。今天这个饵料主要是发酵玉米、麝香酒米、红葱颗粒，还有一部分鸡饲料。表头水温不到15度，现在的实时气压是1002百帕。这是中午刚接拍时窝子里面的情况，河底残有玉米，一片混沌，但是没有鱼。接下来进行的是补窝，后面是3小时的延时压缩，每9分钟取80秒，每1小时做一个记录标记。说个成人童话，美女爱英雄。你脚下踏雪无痕，我心中峡谷柔情。今天还卿卿我我，转天就反目成仇。你为了现在大约是下午1点20分。窝子里面有马口在活动。风起云涌，是爱是恨都有万种风情。现在大约是下午2点20，窝子里面聚集了大量的马口，有少量的鲫鱼，还可以看到花鲢在活动。菊花酒里我寻欢，危急关头你莫愁。都定数，要留下千古风流。是非恩怨终究都会成空，人生在世图个快意恩仇。有些事已不必太在乎。现在大约是下午3点钟左右，窝子里面的情况。全程不到3小时，又补充了7到8斤的饵料。原来窝子里面已经很浑浊了，补完料之后能见度进一步下降。由于大量的补窝，窝内的鲫鱼数量明显下降，鲢鱼还在，草鱼跑了，马口数量急剧增多。希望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我是司徒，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关注我。